注意看，这个老头用力咳嗽一声，身体里的细菌瞬间扩散开来，沾到每个人身上。大家嫌弃的戴上口罩捂住鼻子。下车时，他又用手摸了扶手，留下湿漉漉的痕迹。乘客呢，一个接一个接触，细菌开始层层扩散。老头一下车就去医院看病，一测体温，高烧39度5，医生却怎么都查不出病因。就在这时，老头一口吐出了番茄汁，喷到女医生脸上，一时间所有人都愣住了。这个老头到底什么病呢？大家留下3朵玫瑰花，一定健康又平安。下面让不自讲讲。老头到了医院，还在疯狂咳嗽。他跟江医生说：“我的头每天都好疼，有时候像电钻一样嗡嗡响。”江医生翻看了他的就诊记录，没有发现他得了什么重病，以为就是没睡好。可老头说：“我的头已经疼了快1年了，还去过8家医院，都找不出病因。”说话间，老头又开始咳嗽。江医生问：“咳几天了？”“就3-2天，但我每次咳的时候胸口都特别痛。”江医生怀疑老头可能得了肺炎。护士一测体温39.5度，紧接着一个女孩也说：“我的头也好热。”护士一测，再次震惊，38.6度。女孩重点告诉江医生：“刚才在车上，我就坐在老先生旁边，然后就发烧了。还有一个8岁小女孩已经高烧昏迷了。”护士伸手一摸，温度烫得吓人。而除了这些症状外，老头还说这2天食欲不振，一吃饭就吐，吐得他肚子疼。就在这时，电视插播紧急新闻：印度爆发高传染、高致命的尼帕病毒，韩国也确诊了1例。所有人背后一凉，难道老头被传染了尼帕病毒？江医生立刻追问：“您最近去过印度吗？”老头摇头：“我40年没出过国了。”可下一秒，他又补了一句：“前几天我跟几个印度朋友吃过饭。”江医生表情一变，老头也慌了。在场的医生护士皆是一愣，有个男医生把他拉到一边说：“这老头高烧、呕吐、腹痛，明显就是尼帕病毒症状。”可江医生当场就否决了，尼帕病毒传染时间要5天以上，不可能当天就发生集体发烧。忽然，老头再次剧烈咳嗽，江医生上前刚要拉他去做进一步检查，下一秒，老头一口番茄汁喷出来，全喷在他脸上。江医生当场愣住，眼神开始慌乱。下一秒，整个痛症中心警报拉响，所有医护人员紧急行动，迅速封锁痛症中心。在确诊病因之前，无论是病患还是医生，全部被限制出入。疾控中心立刻到位，采集血样进行化验，而老头被单独隔离在手术室。医护人员都穿上了防护服。江医生有点慌，他还是个实习医生，没处理过这种紧急传染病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师傅车耀汉打来电话来了解情况，认为老头患的可能不是尼帕病毒。车耀汉有个外号叫10秒医生，无论是什么病，他见到病患后用手指敲桌子10下，代表10秒。通过观察对方的呼吸节奏、疼痛部位以及疼痛时的表情，就能用肉眼扫描出病因。比如这个捂胸口的大爷患上了带状疱疹病毒，皮肤已经化脓了。再比如这个女人，她捂住了左边下巴的部位，这是3叉神经病变引起的剧烈疼痛。江医生菜鸟蒙圈：“你怎么推测出来不是尼帕病毒？”车耀汉理智分析：咳嗽、呕吐虽然是尼帕病毒的症状，但是食欲不振，再加上头痛了1年，我怀疑老头患上了其他病。总之，要先给老头做全身检查，才能知道病因，叫他不要去想最糟糕的情况。车耀汉的话让他镇定了不少。江医生打开免提，随时跟他进行沟通。话音刚落，老头血压上升到200，心脏随时都会爆炸。车耀汉得知后，立刻叫他注射艾斯洛尔，迅速降低心跳。药物推进去后，仪器终于不响了。可老头说：“我感觉胸口有石头压着，快要喘不上气来了。”江医生想扶他到左边拍个 X 光片，老头却自己跑到了右边。他立刻告诉车耀汉，患者好像丧失了方向感。车耀汉问他，老头有没有四肢麻痹的症状？有可能是脑中风，也就是人们常说的脑梗。江医生大声问老头：“你能感觉到我的触碰吗？”老头点点头。江医生立刻回报：“没有麻痹症状。”车耀汉心里默默推测，难道是定向力障碍吗？这种病跟痴呆症有点像，不知道自己在哪，不知道今天是几号，更不知道自己叫啥。车耀汉正准备进一步推测，忽然手机里传来了江医生的叫声。此刻在手术室，老头突然全身抽搐起来，150斤的体重跟一座大山一样压在了江医生身上。他不住后退，一个没注意，脚撞上了仪器，咚一声，脑袋摔在了柜子上。他跟老头一起倒在了地上。一瞬间，车耀汉的心被揪紧了，他不断呼喊江医生的名字，电话里传来了长久的沉默。车耀汉立刻狂奔出去，冲进了监控室，调取监控，
看到江医生昏了过去。不过车耀汉叫了一个助手进去查看，助手用手晃他的身体，却始终不见他醒过来。而老头口吐白沫，身体还在抽搐，但却失去了意识。车耀汉看到这一幕，立刻打来电话，通过监控远程指挥，叫助手给老头注射10cc 物流代巴比妥，这是一种抗抽搐的镇定剂，专门用来急救。助手立刻照做，老头身体终于恢复正常。可江医生还是没有恢复意识。车耀汉表面淡定，但心里已经急坏了。他赶回痛症中心，却被一群主任堵在门口，谁都不准进去。车耀汉急了，老头患有头痛症，90%的概率不是尼帕病毒，让我进去，我能立刻查出病因。刺头主任冷声回绝，不能进就是不能进。车耀汉脸色一沉，里面医生已经昏迷，每拖1秒都是在拿命赌，可主任依旧不放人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有个母亲哭着要冲进去，我的女儿有糖尿病，如果不及时注射胰岛素，她会没命的。车耀汉当即就说，你把胰岛素给我，我来照顾你女儿。他这才被允许进去。车耀汉穿上防护服，把胰岛素交给了其他医生，才终于来到了江医生身边。结果下一秒他自己醒了。车耀汉给他做了全身检查，确定没有问题，这才放下心来。接下来车耀汉亲自接手病患，他拿起一支马克笔，在玻璃上画了一个身体结构图，这里无法做断层扫描，他只能手动推演病因，从呼吸系统、循环系统、神经、代谢4个大方向推测。当然前提是我确定老头没有感染尼帕病毒，可验血结果还没出来，谁都不敢完全排除老头患有其他传染病的可能。老头还在昏迷中，病情随时可能恶化，时间就是生命。车耀汉打给痛症科的同事们，每人负责一个部位，把所有可能引发全身反应的病名10分钟内给我找出来。可大家找来找去，没有找到符合要求的病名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个女医生发现了不对劲，她先问了一句，老头是不是头发全白了？车耀汉一惊，你认识他吗？女医生表示，我以前做义工的时候见过老头，他是天主教神父。江医生很快发现老头手上戴着一枚神戒。车耀汉的助手调侃了一句，这么善良的人，神怎么会让他生病呢？女医生表示，我翻看了老头的就诊记录，发现他在半年内体重暴瘦40斤，我记得他以前体格很壮，最起码有160斤。此话一出，车耀汉顿时震惊了，就算是食欲不振，在半年内也很难暴瘦40斤，除非他在主动绝食。车耀汉问女医生，你有发现可能造成体重下降的肾脏疾病吗？江医生抢先回答，我给他看病的时候没有发现糖尿病或者是甲状腺疾病。车耀汉这下奇怪了，一个快70岁的老头，没有任何常见病以及老年病，但却在1年前开始频繁出现各种症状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忽然老头突然醒了，车耀汉检查他的眼睛，确定意识已经恢复。他问老头，最近半年你的体重为什么会急速下降？老头说，其实我从几个月前就开始吃安眠药了，呕吐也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体重才急速下降。车耀汉皱起眉头，事情开始不对劲，你的病历里根本没有安眠药的记录。老头却沉默不语，一句话也不说。江医生立刻反应过来，直接挂断电话。这个老头一定藏着什么秘密，不方便让所有人听见。他压低声音再次问，所以你的安眠药到底是从哪里来的？老头这才缓缓开口，我吃的安眠药不是医院开的，也不是在药店买的，而是这几十年一点一点自己搜集来的。这句话一出，所有人都愣住了，原来他长期过量服用安眠药，在体内堆积，这才引发了剧烈的呕吐反应。助手表示，目前至少有一个症状，找到了原因。车耀汉却认为，看似普通的症状背后却藏着更危险的隐患。紧接着患者又缓缓开口，你们别费劲了，我已经好不了了。他的语气异常平静，车耀汉瞬间察觉他一定还隐瞒着什么，于是他坐了下来，语气放缓，开始一步步引导。你是个神父，还做过义工，一辈子踏踏实实，没有做过坏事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神为什么会让好人生病？这番话说到了老头心坎里，因为我犯下了罪孽，我曾经杀过人，我是个杀人无数的恶魔啊！就算我再怎么做好事悔改，神也不会放过我。所有人背后一凉，原来他一直背负着罪，内心的愧疚几乎把他压垮，才他长期过度服用安眠药，想一了百了。说到这里，老头的情绪激动起来，身体又开始呼吸急促，什么都说不出来。助手不停地呼唤他，不小心踢到垃圾桶，哐的一声，所有人都被吓了一跳，唯独老头一点反应都没有。车耀汉瞬间皱眉，感觉不对劲，抬手叫大家别动。他慢慢靠近老头，在耳边打了几个响指，老头却没有反应。
他又让江医生在旁边鼓掌，还是没反应。车耀汉发现老头突然失去了听力，紧接着生命仪滴滴作响，血氧浓度和血压急剧下降，门口警报也响了起来，大家的心不由一紧，难道车耀汉也救不了老头吗？车耀汉赶紧给他打了12克麻黄素，用来提升血压。江医生发现老头的脸有点肿，他伸手摸了摸老头的下巴，发觉淋巴结肿大。车耀汉总结了一下，老头现在淋巴结肿大，方向感丧失，听觉丧失，证明体内存在一种有超长潜伏期的病毒。因为他虽然过度服用安眠药，但也不至于一直头痛。就在这时，老头迷迷糊糊中说了2个字，再结合他刚才说的自己杀了很多人，车耀汉推测出老头曾经应该是一名士兵，所以才过度服用安眠药，想要一了百了。为了搞清楚老头曾经参加了什么战争，助手在电脑上查到老头是在1950年出生的，所以一定是1970年以后爆发的战争。那么也就是说，老头是在海外战争中感染了病毒，而这个病毒应该是生化武器造成的。根据这条线索，车耀汉大脑飞速运转，终于找到了病毒名字。这种病毒可以在体内潜伏60多年，一般在出现败血症之前是找不出病因的。类鼻疽没有传染性，致死率却高达40%，光有推测还不够，必须得有证据证明才能解除隔离。车耀汉表示，如果身体有发炎反应，就能确认是类鼻疽。车耀汉突然想到，老头方才对声音失去反应，便立刻检查他的耳朵，果然耳朵因为炎症流出了黄色的脓水。与此同时，疾控中心打来电话，经过化验老头的血，确认这不是尼帕病毒，可以解除隔离。随后老头被送往急诊室进行急救和治疗。之前跟他一起做义工的女医生说，不要觉得自己是杀人犯，在战场上没有对错，活下来就是最大的胜利，你一定要好好配合治疗。那么其他患者为什么会集体高烧呢？眼前的这个女孩不仅高烧，甚至还出现了幻肢痛。她曾做过解体手术，可过了1年后却突然出现了幻肢痛，女孩疼得满身大汗。当年负责麻醉的医生看到这一幕，吓得差点昏过去。他跪下来跟女孩道歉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当时你做手术时，我是负责麻醉的医生，由于我当时连跟了好几台手术，精神极度疲惫，导致麻醉管没有插好，麻药漏了出去，让你在手术过程中短暂恢复了意识，并感受到了外界刺激。虽然我当时及时补救了，可你却感受到了切切实实的疼痛，这就是造成幻肢痛的原因。女孩崩溃大哭，说她毁了自己的人生。麻醉医生知道，就算自己一命还一命，也无法磨平她的痛苦。于是，在多番寻找下，麻醉医生搬来一个神秘的箱子，他让女孩把双手伸进洞口，随后缓缓打开上盖。女孩当场愣住，那只原本缺失的右手竟然在箱子里完整出现。医生示意她用力握拳，再慢慢张开，手指灵活自如，和正常的手没有任何区别。女孩眼眶瞬间湿润，这一刻，她仿佛重新拥有了完整的自己。女孩感觉那存在幻觉里的痛似乎也消失了。最后经过一番检查，其他病患之所以集体高烧，并不是未知疫情，而是大部分人都感染了流感。紧张的气氛瞬间缓和，只要做好防护，这场流感很快就会过去了。而老头也在治疗下慢慢恢复了身体。本片完。本片是痛症医生车耀汉越战老兵篇。本期问题：你认为在现实里真的会有潜伏几十年的病毒吗？认为有扣31，认为没有扣32，不知道扣33。其实很多人都不知道，那些士兵在离开战场后都会患上严重的战后后遗症。是啊，比如反复回闪战场画面，就像又亲身经历了一遍，一点声音就紧张、心慌、失眠，觉得自己杀人有罪，长期自我谴责，最后把自己折磨成疯子。本期故事不看原片有点亏，今天就到这儿了，按个赞让熊熊知道你在。